紧接着再接政治大头条，要告诉您的是，小英的总统坐车在今天画面曝光了，十月要抵台，据说是全世界最安全的。所以我们就往前冲，奥迪 A8L Security 要价2500万，是全车都能防弹的总统安全防护坐车。子弹打再多次玻璃都不会贯穿，防弹特性受到国安局青睐，预计十月就要送到台湾。的 VR7 它是可以防止步枪的攻击，那 VR9 其实已经强化到可以对应到这个穿甲弹的攻击。功能性到底有多强？车身用装甲钢板防弹纤维保护，穿甲弹也不用怕。底盘可以抵挡塑性炸药爆炸，就算被 TNT 的炸药炸到，车内成员仍能安然无恙。轮胎可以挡步枪和狙击枪，就算爆胎也能开。车顶则可以抵挡手榴弹，被封为是移动城堡。那车上如果遇到毒气攻击的时候，它有环舱的密闭功能，所以它可以提供一个小时以上的这个纯氧供应。这辆车跟德国总理梅克尔坐车同等级，虽然蔡总统已经有另外9辆奥迪 A8 的特勤警备车，但是毕竟 A8L Security 功能性更强，上路之后就会是我国首次购买的全车防弹总统坐车。三立杨丞琳、何家云台北报道。好，来问一下庞德，这是我们史上第一次总统坐车是全防弹。那以前是不分防弹而已啊？是，其实我觉得这有一段真空哦，因为去年我们知道，在小英总统就职之前，是就已经传出说呢，要把740 BMW 的哈换成 A8，哎，当时哇，大家都大肆的在报道，讲说哇，要跟梅克同样等级的 A8L 哦，是。那讲说除了刚才讲哦，这个防弹的这个钢板、防弹玻璃，然后呢，什么红外线夜视功能，然后呢，10公尺之内这步枪打都打不穿啊，然后还想好厉害哎，如果说呢里面着火了，还有自动灭火功能。然后防毒气，好，一个小时之内纯氧供应，哇，不是过滤外部哦，内部叫纯氧供应哦，纯氧供应，讲得沸沸扬扬的，结果，对，然后呢，我们今年哎不到一年哎，怎么又在买总统坐车啊？我们才知道原来去年呢是国安局编列的3109万。买了9部哦，3000多万买9台哎，这9台里面包括5台是总统用的，4台是随扈用的，那算上一台不到400万来台修，好奇怪对不对？那么便宜，所以当时大家想说，哎，为什么舍 BMW 换奥迪？当时传言就很多嘛，因为我们知道小英总统一直以来大家都知道说他喜欢开福斯系统的车子，是。那第二个呢，大家又想到说啊，其实台湾福斯哦这几年在台湾销售状况其实非常的差了，比起双 B 来讲，是哈，他们积极的争取这个 case 就是了哈。那现在事情到现在讲，哎，那到底为什么现在不到一年又要买总统坐车？而且这次说是一辆就2500万呢？是我们现在才恍然大悟啊！原来我们小英总统在这接近一年的期间内，并没有受到这种全球元首级的安全保护哦。哦，所以之前那个是地瓜倒菜的哦。是那个只是局部防弹哦，并不是完整的全防弹，所以这一次是完真的。所以这一次之前讲的那一辆，其实是10月份才要来的那一辆，然后没有以为之前已经到了。对，当时以为当时就已经买了，就当时买了那9部里面的5部，好给总统用，其实也是局部用。难怪啊，中间大家常传说，哎呀，小英总统常跑一些行程的时候，都不坐 A8 呢，都跑去坐那个 Land Rover 那 Discovery 的修理车，怎么回事？大家传言很多啦。我现在想，会不会是因为其实这个小英总统坐车也没有防弹功能了哈？那现在要买的这一部呢，就真的架杠的，叫 A8L Security。就是跟梅克 Security 是跟这个梅克真的是同样等级的了哈，同样等级就完全是真的防弹，然后真的有毒气这个防这个。就刚刚你说那些都有了，对，真的都有了，而且他做实弹测试过，是是是，因为其实全球这些主流车厂说实在，只要给这种元首等级用的这种防弹座驾，其实科技在伯仲之间，只是说呢，你在这个等级之后，你有没有要求啊再往上一级？比如说我们常知道说这个美国嘛强权嘛，我们的美国总统坐车应该是最棒的嘛，是，那一般这个俗话讲说呢，美国总统都用是凯迪拉克的那个野兽一号、Beast One 或叫 Limo One 啊，这个车除了我们刚才讲说小英总可能要用这个 A8L 这种功能之外，它更厉害啊，什么步枪啊，你那个炸弹就轰它都不会穿啊，你如果会打不你如果有那个心的时候你要当调清楚同一个单位、命运大不同，哦，完全在使用的，那就是等于说24小时的差位。我们可以了解到，他出来拍卖的车子，过去是用前导车还是在抓匪徒的吗？它很重要，就是那个。
Beast One 或叫 Limo One 啊。这个车除了我们刚才讲说小英总可能要用这个 A8L 这种功能之外，它更厉害啊，什么步枪啊，你那个炸弹就轰它都不会穿啊，它那个钢板，你说美国总统的车炸弹都轰不穿，是是是，它那个钢板哈高达20公分厚，你看那是什么概念啊？20公分厚的钢板，然后玻璃是16公分厚，哇，所以你炸弹就轰都打不出来，它根本就是一辆装甲车嘛。是，然后呢底盘也是一样哈，防地雷。然后那个油箱哈，就像好莱坞电影看到一样，你去打哈，打之后，哎，明明子弹打到油箱，你怎么不会爆啊？因为里面灌有这种所谓的这种充气海绵。油箱有充气海绵。是是是，你子弹打进去，因为里面海绵不是液体，就不会爆。对，然后呢，据说呢，它那个 Beast One 呢，窗口打开来哈，还有散弹枪可以伸出来往外部做射击。还可以丢催泪瓦斯。你说车子本身有散弹枪可以这样伸出来？是，它可以往外，不是内部打，当然炸弹都打不进，散弹枪当然打不进，它是可以往外射。科幻片哦！是是是，散弹枪催泪瓦斯。那这一台车呢？据媒体估计啊，因为每次出国的时候都要这个运输机去运送嘛，估计这台车约莫在7吨到8吨左右。7吨8吨是什么概念呢、啊？什么概念？一般我们看到路上在跑的 S Class 宾士或大七，大概2吨左右啦。欧巴马那一台要8吨，4台，4倍的重量，大宾士，是是是4倍，因为它上面这么多这一些防弹措施嘛。那讲到奥巴马好厉害了，加油哎！是讲到这边觉得很神喽。还有一个更神的，因为现在川普快上任了嘛。其实奥巴马那个车除了我刚才讲的之外，它的行李箱里面也有类似我们讲小英总统用的这种所谓的防这个生化武器攻击的功能，灭火什么都有，还有一个紧急血库。就是说现在是奥巴马是总统的话，奥巴马我不知道血型，比如他是 B 型好，这血库里面就是 B 型血型。如果现在换川普是另外一个血型的话，这个血库依照总统的血型更换。是，那现在这个川普即将要使用，听说这个车他不要用，因为依他的个性，他又不要了，他不沿用，他可能不沿用前面奥巴马，就是等级还不够。那奥巴马那一台呢，依照大家估计约莫哈，因为其实其他这种包括梅克也好哈，其实都是用一些原来就有的量产车去升级改装。那美国总统这个车不是，是特地去定制的货车底盘，加上轿车的外观，加上很多的这种军事设施嘛。川普认为还不够，那一部车奥巴马的约我们估计在5000万台币。现在据说川普现在要做这一台呢，当然是不是钢板20公分变40公分不知道了，还是说用更好的材料哈？这台车目前预估哈应该在5亿台币左右，川普即将要使用的，那是奥巴马的10倍。是，那到时候会有什么更多的高科技？我们但是拭目以待。那根本就是一个移动城堡嘛！是是是，根本就是一个移动城堡，防弹的移动城堡。没错，那我现在讲到防弹已经够厉害了哈，但是可能川普的会比这更厉害。我们现在讲现有就有一个更厉害的，谁？普丁啊！哎呀，战斗民族啊，全球最有钱势的人。他的车多厉害？普丁那一台呢？据说目前已经动用国家的这个科学汽车研究中心啊，加上一些改装厂的这种科技哈。普丁这一台呢，不仅说有该我们先该听过那些防弹都有了啊，它还可以防火箭弹的攻击，火箭直接轰它，它都没事。然后呢，正走跟倒走的时速几乎可以相同。一般我们知道倒车就只能慢慢开嘛，弯路都比较慢。对，你要逃离的时候可能 U turn 嘛，但 U turn 有时候车子很长，不好 U turn。其实奥巴马的车子，包括在伦敦，包括在以色列出访的时候，都因为曾经因为车太长啊，是卡在路中走不了，或者回转回不了。普丁这还厉害的，什么回转呢、啊？直接八股，我时速跟直走差不多，然后火电站可以攻击。他们到海外去。参访的时候是还要把他们车运到海外去、啊哦、那当然这个跟国力有关了、啊、哈、哦。通常这种强权，那一定是不止说那一台啊。别人车别人对对对，而且是车队整个运过去。所以我刚才台湾讲说，为什么大家会预估说奥巴马那台大概有多重？因为常常要立式运输机，好到机场之后呢，有时候动用直升机吊挂到一些这个活动现场。哇，真是大工程、啊。对，好，那等一下，普丁的、啊，对对，普丁好厉害。普丁现在就是我跟你讲，火箭站可以攻击嘛。然后呢，可以倒走嘛？那我现在讲这一台车呢，都是他们用宾士的车去改装的。目前普丁啊，这个当然可能是有点巧合了。我们刚才讲说，川普的车大概预期如何？普丁现在呢，也已经在命令他们的这个汽车研究所啊，去做一个更是下一个世代的，不要宾士了，用我们俄国自己的
好，自己的品牌的车子做一台会更厉害的，到时候可能会跟川普的那一台这个 BizOne 有一点这个较劲的味道。这样听起来，小英就不是全世界最安全的。哦，那当然，那当然，因为是我刚觉得没那么厉害了。那奥巴马那也就5000万，小英这一台呢2500万，还少一点点啦。而且听说呢，当时在国内，我刚才讲了，去年大家有提到说，因为奥迪在台湾的市场不好，积极争取嘛。那今年呢，因为改成公开招标了，好，反正不管说总统喜欢哪一部啦，是大家都来招标吧哈。听说呢，双 B 根本就弃标。我根本就不来跟你标，为什么？因为呢，奥迪就是反正非拿到这个标不可，因为它车卖的不好。因为这个，但奥迪我们说实在，跟双 B 的车在全球销量差不多哦，品质各方面都不错，但台湾就是卖不起来。常常同等级的车，双 B 可能卖10台，奥迪只卖了1台到2台，所以这个劣势情况之下呢，它非争取不可。那双 B 发现。那你根本就赔钱在做，我干脆就不来跟你争取了。做黑一台，对呀，对不？对，我搞刚。是，其实我手边刚好一个资料，这也不是要求奥迪了，我觉得这是实际的数据了哈，这可能有点小哈。比如说这个地方我们看哈，宾士中大型车，对，好，宾士的 E Class 这是最热门的车子嘛哈，2016年的平均月销量哈。395台，395啊。那同样等级的奥迪哈，我们就以它的这个 A6 来看哈，51台，差不多。对，那我们现在小型总统要坐车，当然是要旗舰级的嘛。A8哈，我们看豪华大型车，来大七哈，平均月销量117，对，宾士 S Class 116，然后呢，哦，奥迪没有数字哎，哦。连数字都找不到，所以榜上没有名。对对对，就是可能连个位数都排不上。A8基本上 Lexus 都有了。对对对，就是说，其实很少人买，所以现在就是 Audi 赔钱也要做这门生意。对对对，所以当然这是我们讲正面，就是说，如果说因为这样的话，那我们还占到点便宜耶，我们可以买到至少梅克尔等级的元首保护的这种车。但是呢，因为竞争很激烈，哎，你还降价求售，那还不错。但甚至有些网民还担心说，哎呦，比较担心小英这种安危的啦。嗯，哎呦，这种。根本是赔钱货哈！真的等级有跟梅克总统一样吗？会不会有人偷工减料啊？偷工减料啊！所以这个都是现在大家很多耳语在传言的部分啦。我想应该不会啦，哪出代志？奥迪的磅磅啊！总统4年一任，对，即便你是连任，只要是新的任期开始，都会往新加啊，股价都会都比。所以我政府元首身边的随务有很多是我们同学。因为他是军跟警嘛，国安系统跟警察的系统，那我就问了同学，他说国安局都有编列预算哈，每四年总统的坐车替换哈，他不是换掉哦，他是退下来当特勤车，厨艺哈，退下来当特勤车，然后6年以后才，那我们国内所有的标售哈，他有分总统府的公告，他有分批次标售，跟个人标售，批次的你一定要取得有相关的，比如说你的登记资本的多少，哦，那你要有环保，可以处理废电瓶啊，那废轮胎这些相关的。那么总统是坐车除役以后，在我们所有的法规里面哈，只有政务元首这两部车啊。所以除役大概就是开10年嘛。对哦，啊你起码除役了就是沦为就是怕呗嘛。怕呗哈。啊怕呗了来讲吼，因为足侪人，我很周边很多朋友他们喜欢去飙这种车，为什么？因为已经保养得很好。不是，我告诉你。市面上你任何的中古车有可能在码表会动手脚，但是你军警你不会去要表了。哦。哦，你走地北去要一点码表，尤其他很喜欢找那个开导车、前导车。前导车。因为前导车不是经常在用的。嗯。那你刚刚讲的说政府元首，我刚刚又中午又问我同学，我同学跟着老大旁边嘛哈、哦。刚那个庞德讲后面有一个那个还有很多你不知道的，我就问他。他什么？他说。有时候这部车如果落水的时候，那个门是打不开的嘛。对，我一直有上面那个天窗。它有一个紧急按钮，一按那天窗整个弹掉。哦，弹掉。那它那个椅子会不会这样咚跑出去？好、哦啊，那后面那个放血型的那个放血液那个、啊哦，那个是一个冷冻的。啊，冷冻血库。因为那个血液要保鲜嘛。嗯。它是冷冻的设备。那刚阿关你问我说，哎，除衣料在下面都只有政务元首这两个的车哈、哦。军方会先送到军方的国防部军备局，军方的保养厂，把其中几个重要的东西拆下来，一个是防生化设备，生化攻击嘛，有的东西不能外流了，有的东西在要拍之前一定要先把它拆下来。
那有很多人很喜欢这样的车是做什么？因为我一个朋友专门咧标这种的，伊是咧做碳引擎的，引擎啊，啊，比如讲我们以前的总统，他喜欢用的是美国车，较大气派嘛，凯迪拉克、林肯的。那后来自从阿扁上任，他本来还是沿用，那后来他改成 BMW 嘛，嗯，BMW 用大漆的话，市面上也有很多大漆啊，是，所以我来当标了这种车，第一个引擎嘛，嘿，那条引擎来落我这条引擎，过来那个玻璃无，那个规格都一样大。哦，爱弄防弹的。那个为什么有那么大的兴趣？就是从台中有一个翁其南，哦，一回到也是 BMW 大漆嘛，回到他的门口的时候，马上被开枪嘛，所以有人说那个钱不要省。也是 BMW 大漆嘛，回到他的门口的时候，马上被开枪嘛，所以有人说那个钱不要省，那个钱不要省，就是那几片哈。那另外还有那个底盘的，它另外有特殊处理，因为要防什么手榴弹丢炸的时候，哦，那另外它前面引擎盖，我们引擎盖打开哈，它那里还有两个两瓶啊，那两瓶是什么？我本来以为是那个，像我们那个在装瓦斯炉，不是有一个，有没有？你在煮火锅的时候不是放两那个？放瓦斯瓶的啦。那两瓶是催泪瓦斯啊。哦。所以他的车子里头有放催泪瓦斯，引擎盖打开，在那个里面那里有两瓶催泪瓦斯，从驾驶座这里按就可以从前面喷了，你知道吗？也蛮厉害的。不是，那为什么？因为有时候群众要成群抗议包围啊，是人太多，你没有办法脱身啊。那联合警卫的第一优先是迅速脱离，第一个原则是迅速脱离，这是联合警卫所有的第一个原则。啊，你刚说那个车子轮了包围，我刚讲了，有很多人。政务元首这两部车，它不能再重领牌，不能再重领牌，所以等于说我标到定义不好，我只爱连行尔，因为我袂当搁恁遐摆。所以标到了，真正红台巴了。就爱真正台巴，啊那台巴的定义拍梯啊给嘛，哦，依废铁来论嘛，但其他的可以哦。所以你可以看到各县市的后勤组啊、哦，警察单位，像我们那个交通警察不是骑那个 B N W 吗？是，那个新车一台八十几万啦，但是伊的年限高的时阵，一标出来。人怕买去买二十，他二十三万啦。啊，我敢买当买？会使买啊。哦。啊，你甲看野马表几公里，你知无？几公里？8700多公里。对，根本低，根本没在。对，那比。我较早讲嘞。8700多，我就问他，我说：“哎、欸，啊，这台那照照旧。”那就别那个车了，因为这台是在做前导车，接礼宾的。所以不管是 Autobike 还是轿车、啊、但是房车，但是弄就俗的了。阿官，你头拄仔咧讲这点，我就是讲，你要认路会怕白，你若有迄个心的时候，你要探听清楚。同一个单位吼，命运大不同。同一个单位吼，命运大不同。所以对这单位上好。哦，因为迄台交通队这台 BMW， 这台是做前导车，所以也没打招招照嘛。嘿。但是若让环境咧使用的。那就是等于说24小时的超诶，啊，变成这帮两点钟等来采后料啊，这帮你告诉你啊，了解到他出来拍卖的车子，过去是用前导车还是在抓匪徒的吗？啊，很重要就是那个码表，哦，因为警察当然不会去动手脚，每一条料就知道，所以你看码表那个公里数。是，那这公务车，因为他们当时公务使用很多用车，他们是不用缴那个进口关税的，对，所以本身单价就低，所以这种车如果说淘汰下来之后，你车买来就像教官讲，只能去台把，你也不能再去挂牌嘛，因为你除非你要补税嘛，哈。是，但是说实在，我们刚才前面讲说这么多这种防弹科技，好像越多越好哈。我们回忆大陆，知道全球著名的30多年前那个容纳雷根啊，雷根总统当时被枪杀的时候，那个新科技现场1.7秒内开了6枪。其实6枪都没有命中雷根总统。